大家好，今天我们要聊的是一个关乎每个人的热门话题——单身经济与其带来的商机。你有没有注意到，现在谈恋爱变得越来越复杂了？以前我们只关心长相、学历、身高和体重，而现在呢，缘分、星座、能不能买得起房子都成了考量的因素。这一方面反映了我们精神生活的丰富，单身生活也能过得充实；另一方面，恋爱的门槛也随之提高，双方都不愿意将就。即使谈恋爱了，还要面对结婚和生子的双重压力，最简单的解决方法就是拖延。自2013年以来，我国的结婚率连续下降，离婚率逐年稳步上升，同时生育率也在下降。我们正在逐步迈向老龄化社会。那么，为什么找对象变得这么难？是什么提高了结婚的门槛？婚姻相比于爱情来说更实际一些，是利弊权衡的结果。大多数年轻人不考虑结婚，主要原因也是从收益和损失方面来考量。在一个难以谋生的父系社会中，女性不得不结婚，而现在女性有了经商和从政的机会，有了经济支持，社会也能保障其安全，这使得一部分女性不愿意妥协。以前是父母之命，媒妁之言，现在是安排相亲也立即掉头跑掉。如今，年轻人的价值观呈现多元化趋势，从人生观、兴趣爱好到生活习惯，任何一个环节都已经改变了。从前，车马很慢，一生只够爱一个人；现在，5G 很快，一天可以看够无数个皮囊和灵魂。随着经济的发展，人们的选择变得更加多样化，活得更加奔放，不再愿意妥协。只要达到忍受的红线，就会选择离开。因此，离婚率也随之变得越来越高。在这样的背景下，由于单身人群过于庞大，市场也盯上了单身经济。从健康餐饮到文化出行，从单身公寓到各种玩具，年轻人根本不需要担心一个人能不能生活下去，资本早就把方方面面都给你充分考虑好了。大家好，这是一个与金融学博士共同成长，也同时是一个希望你生活变得越来越唯美的财商成长频道。对于普通人来说，单身经济提供了许多低成本、高回报的创业机会。今天，我们可以从健康餐饮、个性化生活用品、情感服务等多个角度入手，满足单身人群的多样化需求。只要能抓住消费者的心理需求，设计出有吸引力的产品和服务，就能够在这个市场中找到自己的立足点。因此，无论您是怀揣创业梦想的人，还是正在拓展事业的企业家，都能从中获得宝贵的经验。如果您喜欢今天的视频，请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这样您就不会错过我们未来的视频了。你知道吗？自热火锅、瓶装大米和胶囊酱油这些创新产品，正在彻底改写单身青年的生活方式。听上去是不是很有趣？让我们深入探讨这些产品背后的故事，看看他们是如何抓住年轻人心的。从自热火锅的热销，到多功能小家电成为独居青年的最爱，单身经济已经无处不在。一个特别有趣的案例是将大米装进矿泉水瓶里售卖，一小瓶大米竟然卖到了$5，是普通大米的10倍。为什么这么贵的瓶装大米还能够畅销呢？因为它解决了单身青年不常做饭的问题，一瓶米配2瓶水，比例刚刚好，非常方便。这个创意来自日本的一家公司，他们将大米装进饮料瓶里，放在便利店货架上销售，携带方便，年销售量迅速上升，成为了当地的人气商品。甚至有新人把瓶装大米作为结婚伴手礼，一年销量狂飙50万瓶。中国的盒马也模仿这种做法，推出了300克的瓶装大米，免淘洗，销量增长率超过57%。接下来还有一个关于酱油的创新案例，一位美女接手了倒闭的酱油厂，把酱油做成一次性胶囊装，卖给不会做饭的年轻人，回头客竟高达90%。它的秘诀在于将酱油做成一次性胶囊装，每次拌面或蘸料1粒就够。这灵感来自于胶囊咖啡，非常便携和卫生。此外，它还推出了1粒装的芥末酱油，满足年轻人喜欢吃辣的需求。如今，胶囊系列复购率高达90%。当无法与行业巨头竞争时，另辟蹊径也是一种好办法。
其他柴米油盐是不是也可以用这种单身玩法呢？单身经济不仅仅是物质方面，还可以考虑情感方面的服务。例如，有一种非常夸张的赚钱服务叫美女叫醒服务，每天早上由美女的声音打电话叫你起床。此外，还有情感聊天服务、加油类服务等具有社交属性的产品和服务，市场潜力巨大。事实上，只要围绕人性做生意，基本稳赚不赔。例如，有人解决了中午吃什么的世纪难题，每天只卖一道菜，却能热销13万份。他只做白领午餐，且有一套独特的策略，每天的菜品不重复，周一到周五提供不同的菜品，如汉堡、意面、烤鸡等，同时还配有7种小菜。单一菜品制作效率高，大批量采购降低成本，售价也因此较低。每份便当只卖22元，但只卖给企业做团餐，起送量为10份。送餐员各自负责不同区域，最远的餐车当作流动仓库，及时补充便当。这种方式使餐品废弃率只有 0.1%。更聪明的是，饭盒是木质可回收的，通过回收餐盒的机会与消费者交流，收集反馈并改善菜品。这样的懒人模式，你的地方能行得通吗？早餐或晚餐也可以尝试。你有没有注意到，越来越多的年轻人选择不结婚，而是把心血和金钱花在了他们的毛茸茸的孩子身上？你可能会惊讶，我身边的10个朋友中就有2个在养宠物。宠物市场正在疯狂膨胀，未来3到5年会迎来更大的爆发期。对于普通创业者来说，这个领域最吸引人的一点是没有巨头搅局，即使是其他小玩家也无力和你打价格战，因为这种赚钱方式有明显的地域限制。那么，普通人如何低成本参与这个宠物行业呢？让我为你揭示几个潜力无限的方向。首先是宠物烘焙。90后和00后的主力消费者把宠物当作家庭成员，大袋狗粮已经不能满足他们的需求。在猫狗生日的时候，他们会准备专门为宠物制作的生日蛋糕，用新鲜蔬菜和肉泥制作，不含任何防腐剂，保质期只有3天左右。此外，还有宠物粽子、宠物蛋挞和宠物点心等一系列宠物美食。想象一下，宠物主人在宠物生日那天为他们准备精美的蛋糕和点心，这不仅仅是食物，更是一种情感的表达。其次是宠物留念。很多专业摄影师已经开始转型做宠物摄影，平均一天能拍10几单，每单收费在1000元到2000元左右。他们不但为宠物拍摄精美的照片，还提供宠物画像服务，与其他副业爱画画的人合作，共同赚钱。宠物主人愿意为宠物留下永恒的记忆，无论是照片还是画像，都能成为他们和宠物之间美好时光的见证。再者是帮忙照顾宠物。现在的年轻人工作繁忙，有时连遛狗的时间都没有，因此出现了遛狗师这个行业。他们提供上门遛狗喂食服务，服务粘性极强。目前这个行业非常火爆，有经验的人甚至发展成中介，雇佣多个遛狗师并从中抽佣。此外，还有训狗师，他们帮助宠物主人训练宠物的行为，让宠物更听话、更懂事。宠物寄养服务也在逐渐兴起。当宠物主人需要出差或旅行时，这些寄养服务能够提供一个安全、舒适的环境，让宠物得到良好的照顾。还有一个新兴的领域是宠物智能家电。随着科技的发展，越来越多的智能设备进入了宠物市场，例如自动喂食器、智能饮水机、宠物监控摄像头等。这些设备不仅方便了宠物主人的生活，还提升了宠物的生活质量。宠物智能家电市场正在迅速扩展，成为宠物经济中的一个重要组成部分。最后，我们不得不提到宠物殡葬服务。随着宠物在人们生活中的地位不断提升，宠物主人希望在宠物离世后能够为他们提供有尊严的告别仪式。宠物殡葬服务包括宠物遗体清洁、告别仪式、火化和纪念品定制等。一些主人愿意花5万块钱举行葬礼，甚至有富人愿意花20万请法师为宠物做7期49天的超度。开办这样的宠物殡葬馆不需要什么特别的技能，男女皆可上手，投资成本也非常低，只需在郊区租一个小地方，
配备一辆小型货车和一台小型垃圾焚烧炉，甚至可以购买安装焚烧炉的货车，这样可以省下房租。客源方面，可以与宠物医院、宠物店和狗粮店合作，提供客源并给予分佣。这些宠物市场的新兴服务不仅解决了宠物主人的实际需求，还为创业者提供了低成本、高回报的机会。宠物经济的发展趋势不可忽视，未来几年，这个市场必将继续扩大。所以，如果你在寻找一个充满机遇和前景的创业领域，宠物经济绝对是一个值得考虑的方向。你可能会觉得单身孤独的老年人只需要养老院就可以了，但事实远不止如此。你知道吗？他们不仅需要照顾，更渴望存在感和社交互动。他们的需求远比我们想象的丰富多彩。比如，许多老年人热衷于学习艺术、绘画和音乐，各地的老年班常常报名爆满，特别是50岁以上的女性。她们不再为外貌、身材或晋升焦虑，而是为自己而活。这种积极的生活态度正在改变老年人的生活方式。让我们来看一个非常特别的案例：日本的一家健身房禁止男性进入，只收女性会员，尤其是中老年女性。这家健身房已经开了接近2000家分店，成为全球最大的女性健身连锁机构。它不仅仅是一个健身房，更是一个女性社交场所。所有教练都是女性，课程和器械也是按照女性身材比例设计的。更有趣的是，健身房打造了一个健身圈，让24个健身器材排成一个圈，满足女性边锻炼边交流的需求。重点不在于赚会员的健身费，而是在于打造超强的情感连接，形成一个超级闺蜜联盟社群。每月都有关于情感、运动、护肤的线上分享，还有插花、品酒、时尚穿搭等线下活动。通过这种超强的情感连接，这家健身房客户流失率仅为3%。每推出一款新产品，都能受到会员的大力追捧。这类圈子在建立社群时，先谈感情，再谈钱。实际上，大多数的独居长者能够生活自理，不需要住进养老院，他们更愿意居家养老。这也催生了一些上门服务老人的行业。例如，有一个非常火爆的案例，帅哥上门为老人洗澡，每次收费$50，一个月接了上百单。服务人员自带浴缸来到行动不便的老人家中，提供全方位的洗浴服务，比洗浴中心还周到。由于大家普遍排斥养老院，一些人突发奇想，把养老院打造成类似幼稚园的场所。例如，一个养老院提供 K 歌房，还带老人们打牌、打游戏，玩累了还送上火锅烧烤。这样解决了独居老年人生活枯燥、跟不上时代的难题。还有的养老院和幼稚园合作，每周1-2天让老人和孩子一起唱歌、讲故事，缓解老人的孤独感。此外，养老院还通过拍抖音视频赚钱，住进来的条件是愿意拍抖音。老人们变身网红，边玩游戏边拍影片，学习网络热门梗，不仅吸引新客户，还为养老院带来收益。独居老年人的市场也催生了一些全新的职业，比如旅游定制师、陪聊师和广场舞教练。这些职业不仅满足了老年人的娱乐和社交需求，还为市场注入了新的活力。总的来说，老年人的娱乐和文化需求蕴藏着巨大的商机。只要我们能够深入了解他们的心理需求，设计出具有吸引力的产品和服务，就能在这个蓬勃发展的市场中找到自己的立足点。你是否曾在深夜辗转反侧，难以入眠？是否发现自己在脱发、失眠和发胖这3大痛点中，失眠占据了最大的比例，尤其是90后群体？数据显示，75%的90后晚上11点以后才入睡，而30%则在凌晨1点才入睡。为了改善睡眠，他们不惜重金购买各种助眠产品，这催生了一个潜力巨大的睡眠经济市场。许多人希望办公室楼下能有一家带 WiFi 并提供小睡服务的店铺，只需2块钱就能享受1-2小时的午睡。雀巢咖啡公司在东京闹区开设了一家雀巢午睡咖啡馆，目的是让身心疲惫的打工人在午休或空档时间到店里享受美食并小睡片刻，还可以体验特制的立睡包厢。
类似的还有国外新起的午睡吧，把床当成小隔间开在办公室楼下，为避免白领迟到，还提供叫醒服务。这些午睡吧在晚上和周末则改成咖啡馆或酒吧，满足白领的社交需求。你听说过午睡外卖吗？一个电话叫来一辆车，里面有床、被子和枕头，按次收费租给白领，有人靠这生意年入百万。车厢不仅隔音，还提供毛巾、冰咖啡和降噪耳机，甚至可以和公司合作，先试后租。韩国一家电影院推出午休套餐，工作日下午12点至2点不放映电影，而是把电影厅开放给想午休的人，收费约$10，并赠送眼罩和提供叫醒服务。上线第一天就火了。此外，还有创业者把几十块的行军床改造成午睡神器，卖到上百元，再推出加大款，让打工人翻个身还能多赚100多。此外，毯子、靠枕、眼罩、耳塞等产品也针对午休人群推出了细分产品。这种睡眠经济的巨大需求，正推动着相关产业的发展，也为创业者提供了丰富的商机。各位朋友，你们可能没听说过盲盒经济，但一定在商场里看到过充满魔力的泡泡玛特。这家公司靠卖玩具市值达到了1000亿，赚钱速度如同印钞机。泡泡玛特不仅仅是在卖玩具，它更像是一家博彩公司，靠盲盒装着随机玩具的小盒子。那么，为什么盲盒经济如此成功？核心在于不确定性和稀缺性。这种不确定性让消费者在每次购买时都充满期待和兴奋。对于那些稀有的隐藏款和爆款玩具，更是激发了消费者的购买欲望和收集热情。这种商业模式不仅依赖于产品本身的吸引力，更重要的是利用了人们对稀缺性和不确定性的心理反应。根据西奥尼迪的稀缺性原则，产品越稀缺，消费者的购买欲望就越强烈。这种心理机制在盲盒经济中被运用得淋漓尽致。单身年轻人群体的需求和心理特征与盲盒经济有着天然的契合点。首先，单身年轻人通常更愿意尝试新鲜事物，对不确定性和惊喜的追求，使得盲盒经济在这一群体中具有极大的吸引力。其次，单身生活方式的多样化和个性化需求，使得他们对新奇、有趣和个性化的产品有着更高的接受度。那么，如何将盲盒概念应用到单身年轻人的创业中呢？以下是几个具有潜力的方向。餐饮盲盒，一个80后的小伙子曾经将盲盒玩法引入餐饮店，结果连开了140家面馆。他的方法其实很简单，任何人都可以操作。在每个碗底部印上各种奖励文字，如折扣立减20元、送鸡腿1个等，吸引顾客再次消费。他的操作有3个关键点。首先，在碗底设置奖励文案，让每个人都想知道自己会得到什么。其次，这种玩法与抽盲盒和幸运轮盘相比，更让人欲罢不能。顾客忍不住拍影片分享到社交平台，为门店引流。最后，为了使用不同的奖励，顾客会多次进店消费，节约粮食的同时，也让他们对开盲盒上瘾。除了前文提到的面馆案例，还可以在餐饮领域推出更多盲盒玩法，比如设计一份盲盒菜单，顾客每次点餐时都不知道自己会得到什么菜品。这种玩法不仅增加了用餐的趣味性，还能提升顾客的消费频率。单身公寓盲盒，设计和推出一些特别的单身公寓，每个房间都有不同的主题和装饰风格，租客在入住前并不知道自己会被分配到哪个主题房间。这种不确定性和惊喜感会吸引那些追求新鲜体验的单身年轻人。社交盲盒，单身年轻人对社交互动有着强烈的需求，可以设计一些社交活动盲盒，比如盲盒派对，参与者在活动前并不知道会遇到哪些人和活动内容。这种不确定性和惊喜感会增加社交互动的乐趣。盲盒经济的成功不仅在于其产品设计和营销策略，更在于其对消费者心理的深刻理解。通过社交媒体和线下活动，成功的建立了品牌的知名度和美誉度。希望今天的分享能为你们带来启发，帮助你们抓住消费者的心理需求，
将盲盒概念巧妙地融入到你的产品和服务中，从而取得成功。今天的分享中，我们深入探讨了单身经济的多个充满机遇的领域。这些领域不仅反映了社会的变化和人们生活方式的转变，更为普通人提供了许多低成本、高回报的创业机会。单身经济的崛起是现代社会发展的必然结果。单身人群的需求多样化，从健康餐饮到文化出行，从单身公寓到各种创新产品，这些需求为创业者提供了广阔的商机。单身经济不仅涵盖物质消费，还延伸到情感服务，满足现代人对情感连接和社交互动的渴望。此外，健康和便捷的生活方式也是单身经济中的重要创业方向。通过设计有吸引力的情感服务，不仅满足了单身人群的实际需求，还通过便利性和创新性赢得了他们的青睐。这些服务不仅能显着改变单身青年的生活方式，还能带来高的市场粘性和客户忠诚度，使创业者在单身经济中取得成功。如果你对创业有更多的疑问或需要进一步的建议，欢迎随时与我联系。我非常愿意分享更多的创业经验和成功案例，帮助你们在这个充满机遇的时代抓住风口，实现财富增长。希望今天的分享能为你们带来启发，找到适合自己的创业方向。无论是健康餐饮、情感服务，还是便捷生活用品，只要你能抓住消费者的心理需求，就能在单身经济中取得成功。如果你喜欢我今天的视频，一定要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因为我们将在接下来的视频中带给你更多有用的财务和商业知识。那么，我们本期的财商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希望这期的节目也一如既往，让你对看待这个世界的方式多了一些新的角度和思路。不要忘记给我们点赞和订阅哦，您的支持是我们做下去的最大动力。这里是金融致富，我们很快又会再见了。